大家好，我是阿光。为什么饭店里面的菠菜三鲜汤这么好喝呢？其实做法也非常的简单。今天有时间，我就把详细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准备一小把挑选干净的菠菜，放在大碗中，接着加入大半勺的食盐。像这种绿叶蔬菜，表面难免有一些虫卵或者是细菌，食盐有消毒杀菌的作用。加入多一点的清水浸泡10分钟左右，大约在10分钟以后，我们再来清洗一下。清洗菠菜的时候，我们最好是像视频中这样，把叶子全部掰开来，这样才能够洗得更干净一些。像视频中这样清洗完第一遍之后，我们就直接捞出来。清洗过菠菜的水还是非常的浑浊。接下来我们再次放在干净的清水中，淘洗2到3遍，有条件的也可以放在流动的清水下冲洗。经过这样清洗之后，我们吃着也更加的放心。洗好放在漏筛里面控干水分备用。接着我们准备一锅开水，加入大半勺的食盐搅拌化开，然后再加入少量的食用油。我们要提前把菠菜焯下水，加入食盐和食用油，是使焯水的菠菜不容易变黄。这种方法适合焯所有的素菜，大家也可以收藏起来。煮制的时间也不需要太长，水开以后大约在20秒左右就可以了。像视频中这样，我们用漏勺把菠菜全部捞出来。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凉水中，充分过凉，加入了食盐和食用油，菠菜还是原来的颜色，一点都没有发黄。接着我们准备一个空碗，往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然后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这里我们要稍微的多搅拌一会，把蛋白和蛋黄充分的融合在一起，搅拌均匀，搅拌至筷子挑不起来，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就准备一个清洗干净的西红柿。首先把西红柿切成厚薄均匀的片，这里我们千万不要切断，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。再转过来，我们再把西红柿切成小条条，我们也不要切断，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，然后再立起来。我们再把西红柿切成稍微细一点的西红柿丁。西红柿我们一定要挑选这种粉糯一点的，这样更容易炒出汤汁，而且味道会更加的好吃。全部切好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小把金针菇，我们把金针菇的根部切掉一部分，因为根部有点老，会影响口感。接下来我们再把金针菇片成厚片。金针菇的营养十分的丰富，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以及各种微量元素。切成小段之后，我们再把粘连在一起的分开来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全部处理成视频中这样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凉水中。金针菇看似非常的干净，其实表面难免有一些细菌或者是杂质。再次下手抓拌一下，把金针菇充分的清洗干净，然后用力拧干水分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盘中备用。现在的菠菜也已经完全的凉透了，我们稍微的整理一下，然后把菠菜捞出来，把里面的水分拧干，这样方便入味。这里我们尽量的拧干一些，接着我们再来改下刀。今天的菠菜我们不要切太短，大约在2公分左右就可以了。我们把根部切成小块，这样方便小孩食用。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，放在提前准备好的盘中备用。下面我们开始操作，
起锅加入少量的食用油，油热之后下入切好的西红柿丁，这里我们要开大火，充分的翻炒均匀，把西红柿丁表面的水分炒干。接着往锅里面加入1大勺的食盐，再次翻炒均匀。炒干水分之后，我们要慢慢的煸炒，把西红柿炒出汤汁。这一步非常的关键，我们一定要有耐心。整个过程大约要2分钟左右，不停的翻炒。因为食盐有很强的粘透力，更容易炒出汤汁。炒制成视频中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接下来我们往锅中加入煮一点的开水，水的量一定要一次加足，中途不用加水，然后再加入小半勺的生抽酱油，接着加入少量的鸡精调味，然后再加入少量的胡椒粉，充分的翻拌均匀，把所有的调味料搅拌至化开。锅中的水烧开以后，我们就把准备好的金针菇倒在锅中，再次翻炒均匀，把金针菇煮至1分钟左右。接下来我们再把菠菜也倒在里面，因为菠菜已经提前焯过水了，大约有80%熟了，所以我们煮制的时间也不需要太长。把锅中的水充分烧开以后，我们要少量多次的加入水淀粉，每加入一次，我们都要用勺子推动一下，这样可以防止粘锅，同时还可以防止结坨。喜欢喝稀一点的，我们不需要加太多；喜欢喝浓稠一点的，我们可以稍微的多加一些。然后我们再把鸡蛋液呈线状倒入锅中，最好是转转圈倒入，这样做出来的蛋花才更加的美观。稍微的推动一下，使鸡蛋液快速定型。我们煮制的时间也不需要太长，大约在10秒左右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营养又美味的菠菜三鲜汤就这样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这样做出来的菠菜三鲜汤好喝不油腻。如果今天的视频对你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